想给自己的苹果电脑升级到96G 内存吗？都说 M1 以后的苹果电脑内存采用了统一架构 ，CPU 内存是焊接到一体的，想升级极无可能。其实换个角度，还是有一个超级简单的解决方案，因为 M1、M2、M3 它的外壳也就是模具是一模一样的，屏幕、键盘都是一样的，其实只需要通过更换主板就可以快速升级了。当然呢，触摸板呀、电池啊一些小配件还是需要更换的。这是一台16寸的 M1 Pro， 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配置，16G。客户呢要求我给它升级到 M2 Max 96G 内存，2TB 硬盘，我们现在就来给它升级。好，我们来拆后壳螺丝。这是8个硬盘颗粒，4T 硬盘，先给主板断个电。这个就是我们拆来的 M1 Pro， 这个呢是我们要升级的96G 内存的 M2 Max， 看一下，给它们做一下对比，外形上是一模一样的。主板、触摸板装好，现在我们来通电。好嘞，连白苹果了。走进路条，输入密码，我们来看一下配置：96G 内存，2TB 硬盘。根据维修助理的提示，我们来继续下一步。新的26系统屏幕经过厂家的诊断以后，就可以支持原彩了。我们来同意。正在准备等待进度条走完。部件与维修历史，配置可用。显示屏继续，正在配置，重新启动，顺利进入系统。原彩出来了。换主板，原因是不支持原彩的，现在你梦寐以求的原彩显示出现了。